我回去要复习的话，我刚刚讲的像重新命名都在这里，有没有？甚至啦，你把程式复制贴上去也可以 work 啦，你至少要会贴啦哈。那、啊、贴完之后，你可以 work 之后，记得把它在，也许头尾把它删掉，或者这部分删掉，你把这一部分的程式哦重新打过一遍。啊，如果你这一边的程式也可以打得出来啊，并且也可以 run 的话，那至少然后我觉得已经有到某一定的程度 OK 了。哦，啊，下来的话呢，哦，再想想看工作上有个地方可以应用的，多多用。像这种东西最怕是不用，不用的话呢，很快就忘记了。OK 哈，啊，即便暂时用不到了，我是建议哈，你可以把它放在一个你将来比较找得到的地方。否则的话哈，真的啦，你说差一个字，差一个地方，真的就会非常花时间。而且即便你 Google 哈，也不见得可以找到你要的东西。哦，有些人每天要跟 Google 来 Google 去的，OK，如果 Google 可以 Google 得到的话，那很多课真的就不用开的啦，OK 哈，那我是尽量就是说，把这东西讲清楚一点，OK 好，那再来就移动了，移动的话其实很简单，关键就是个 move，那几个方法，两个方法，方法一，方法二，方法一的话就是我可以怎么样，我可以一边怎么样，我先把它删掉，好，我可以一边产生的时候一边移动。所以我加一行，加在哪里呢？加在重新命名之后哈，我加什么？加 active sheet 后面加一个点 move，点 move 的意思哦，跟那个点 add 很像哦。那后面要加什么？你要移动到哪里？你可以 before，也可以 after。那我这个叙述是我把它移动到那个 after 哦，最右边，右边，然后呢？所以 after 指的是右边哈，冒号等于后面跟他讲说，哦，我要移动到最后一个的右边，哎，应该可以看什么 after 啊，sheet 点 com，sheet 点 com 是总共有几个？是比如说这边有两个，就是意思说最后一个的右边啦。OK 哈，好，那我们来试一下，所以这边按 F8，前面都一样嘛哈，哎，先 show detail 哈，就已经工作了74了，然后重新命名变菜头。然后把菜头移动到哪里呢？移动到枢纽的右边，有没有？菜头过来了。OK，然后再来的话呢，哎，再一样，就是再来是下一个咬咬哦，咬咬再把咬咬，哎，所以目前的这个移动到据点看，变移动到第四个了。OK 啊，现在四个，哎，移动到最后的那一个的，哎，有没有咬咬就放在这边了啊？以此类推了。所以如果全部执行完的话，你会发现哦。它就刚好怎么样，就是一直先新增到右边，可是我就刚好加这一行程式怎么样，就直接帮我移动到这个最右边去哦，所以特别是要 move 哦，你要多学一招哦，以后如果你将来想要把某些工作表哦移动到它应该的位置上面的话哦，你就可以用这个方法来完成哦。顺便啊，他你想说老师，那可不可以我不要移动到最右边，我要移动到最左边，可不可以？哎，当然也可以啊，怎么改？哎，这边怎么样？把它改成什么？Before 嘛，对哈、哦，所以这边假设删掉哦，哎不，然后就应该 move 这边把它改成 before，OK 哈、哦、，before，所以你就打一个 before。好，然后呢，哪一个？这个是叫什么？你可以用问题01，你也可以用什么？用一不就好了？或者你可以用什么？问题05了哈，这边可以把这个名称问题05放在这里也可以，就那个工作表。不过理论上我是要把它移动到最前面，就是表示是第一个的前面的意思。OK，那我们来看一下，基本上这样结果哦。哎，这个是菜头移动到第一个的前面，有没有？OK，然后再来的话，咬咬移动到第一个的前面，有没有？哎，又放在右边了。所以这样做完的话呢，它就全部都放在我们的工作表的这个左边的部分了。OK，应该可以懂我的意思吧？哈，所以以后的话，你可以用 move 哈，用 before。决定它的左边还是右边，OK，before 是左边，after 是右边，
然后后面的话是哪一个工作表，你可以用数字，也可以用工作表名称啊，都没有问题。OK 啊，大概是这样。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如果说假如哈，哎，我如果不想要加这里的话，像我刚刚哦，我就把它删掉了。如果说我新增完的都在中间，那我可不可以一次全部把这几个移到后面去或前面去呢？其实可以的。我们另外一个方法就是，我假如已经先分割完了，然后工作表已经放到那个位置，那我之后要搬的话怎么办呢？我可以再写一个什么？写一个叫移动工作表。那移动工作表哈，你可以用批次的移动。那其实你可以拿删除这个来改，一样嘛哈。哎 ，for i 等于第四到第九，意思就是说我要把这个第四到第九啊，就是意思说从菜头一直到小张啊，菜头到小张，然后做什么呢？之前是删掉嘛，啊，现在我不是删掉，我要 move。哦，所以其实你可以怎么样 ？move 到哪里？哎 ，after 假设最后面的话，那我一样拿那个 add 这个后面来好，复制贴过来可以了。其实他们原理都一样。哦，我就是批次的哦，就是我已经新增好了，我希望我把菜头到小张通通都移到这个枢纽的右边的话，那其实可以写这样的一个程式。基本上我跟那个删除啊最大的差别。有没有？所以直接可以拿来复制，就主要是这个地方，其他都一样。OK， 然后拿来执行给各位看一下。那它会怎么移动呢 ？F8， 先抓到菜头这个名称，然后把菜头移动到最右边，有没有？这个时候菜头就被移过来了啊。然后换下一个，下一个的话呢是咬咬，咬咬移动到最右边。OK， 好，以此类推，所以你会发现到全部执行完毕。哦，它就变到小张的位置了。OK 哈，所以两个方法哦，移动工作表。第一个方法一是直接把程式哦加到那个我们的哪里呢？就是分割工作表的下方。一个是等到已经分割完之后再移动。那画面先还给各位试一下哈。OK， 那基本上哈，枢纽分析表结合这个 VBA 部分哦，大概就先讲到这里。后面我们还有其他的部分，所以待会我们来看那个单元06了，所以今天的话大概先讲一下有关这个枢纽分析表如何结合 VBA 的部分啊，几个其实也后面讲的其实也是工作表的一些基本的应用，所以请各位试着要把这部分先熟悉。